你这也太老旧了。这样吧，我带你去看看我家的，走。哎呦，你这沙发真软和。哎，还有一个亮晶晶的灯。老板娘，抽吧，动动动，抽吧。霸王丝，老板娘，这霸王丝太辣了，我吃不了，给我换一个九尾辣条吧。哎。在未来，在身边转又转，风中想说无泪，想花快乐回旋。老板娘，这酒杯也不烂呀，你再给我换一个北京烤鸭吧。哎呦，你事儿怎么那么多啊？干妈，你自己拿吧。背景冷尘在却边，你将欢笑声盖掩苦痛那一面。飞也好，起也好，每天找到新发现。走，老板娘。哎，你还没给钱呢，给什么钱？这是用霸王丝换的呀。小号，哎呀，94号是个大号。老板娘，我再来一把。小号，哎呀，83号又是大号。不玩了，退给我钱。这本来就没有小号。谁说没有小号？我抽一个给你看。小号，哎，你看是小号吧？啊，那咋回事啊？那老板娘，我就剩一毛了，还有没有其他抽奖的？有啊，第一个还有大天牌，你抽哪个？那哪个有大奖？两个都有大奖啊！那我抽把豆豆乐吧。行，老板娘，你看那啥？老板娘，我抽了，啥也没有啊！抽吧。哎，1号龙珠，老板娘，赶紧给我兑奖！啥？豆豆乐里面怎么会有龙珠啊？是不是你放进去的？没有啊，那不行，我抽到1号龙珠，你可不能耍赖啊！真的，你自己拿去吧。1号，这么大一个，还是个大螃蟹。走，老板娘。这我感觉哪里不对啊。老板娘，我去年在这买的粘手怎么多了一个手指头？不行，我不要了，你给我退了吧。哎呀，那我今天还没开张呢，要不你别退了。这样吧，我送你一包牛羊配你吃吧。那也行。这个也不辣，我喜欢吃辣的。那老板娘，你再给我换一个。那不是辣条怎么辣呀？那些菜怎么那么多啊？再给你包小厨会吧。美景良辰在脚边，愿将欢笑声盖掩苦痛。我先走，老板娘。飞也好，起也好，雨也好。老母猪！狗、啊，我是猪，我是狗。啊、这个大傻狗！老板娘，给我拿个冰袋儿啊！给。哟，老母猪还有钱喝冰袋儿？儿子，冰袋让你喝了，你赶紧给钱。忙。老板娘，这冰袋是二姨的，还给你。喝过的我才不要呢，还有你才是老母猪呢。你自己说你是猪，你不相信你上来让老板娘看一下。二妮，你真是猪啊。你是猪，我是狗。你看你自己都承认了吧，你还狡辩。这是谁干的？行了，二妮你也别哭了，我刚买的火龙果给你吃一个。嗯，老板娘，这火龙果挺贵的，你怎么舍得给我吃的？那我赶紧去看看。哎，二蛋，你站住！刚刚在外面我听到是你的声音，这个是不是你贴的？你别瞎猜了，我这一天都在老板娘这呢。哎，不对，二蛋，你刚刚才来的呀？就是你，二蛋。就不是我，本身网上都看到了，是不是我？你为什么把小妹不开在我对面？你有没有营业执照？呸！反弹！爸，老板娘，你们在干嘛？哎呦，闺女，你来的正好，这两个小卖部你要买东西，你会去拿？那还用问？她是你闺女，买东西肯定会去你那。那我上老板娘那。这地下怎么这么多零食啊？哎，自从你爸开了小卖部，我这一直都没有生意，眼看着要交房租了，搞得我压力好大。哎，这样吧，老板娘，把这些零食拿到我爸小卖部。
卖不卖？卖了钱，我们对面费怎么样？还能给你缓解点压力。哎，那也行。那这样我亏不亏啊？老板娘，我在你这买的电视机咋不出人呢？啊，你家是不是又没交电费啊？不行，你给我换一个。这样吧，二姨，你花五毛砸个金蛋，最后一个了，里面肯定有个大奖。那行，我来砸一个。哎，老板娘，是个十啊！嘿嘿，这下被我吓到了吧？这是个假的。小卖部也不要了吗？那我先吃个勺子。哎，软和了。老板娘，给我拿个大冬肉的棒棒糖。拿，自己拿吧。我不要大冬肉的辣条，我要大冬肉的棒棒糖。算了，你也没有错。哎，你等一下，阿姨，这样吧，你买一包青花棒棒糖，我免费给你做一个。那行，老板娘。老板娘，赶紧给我做，你得打开给我吃一个，我才能给你做。行吗？那给你吧。三种不同快乐那太低，雨在被爱在身边转又转，风中想旋无泪想发快乐。那大方肉的棒棒糖好了，给你吧。零食便宜喽，谁第一个到可以免费吃一包辣条喽。老板娘，是我先到的，赶紧给我拿个烤冻肉。不对吧，二妮，你们两个同时到的。这样吧，你们两个石头剪刀布，谁赢了这包辣条给谁。那行，来。哎呀，别跑那么快了。等一下，二妮，见者有份，你得给我两毛五。哎呦，行了行了，这样吧，二妮，我今天新到了一个大转盘，你正好有两毛五，我让你赚两把怎么样？那行，我先来一把。中中中中！哎，老板娘，我中了五十。啥？五十？我今天还没挣到五十呢。那不行，你得说话算话，我再来第二把。中，再中五十，再中五十。哎，老板娘。